怎么样把这个麻辣香锅做的比饭店还好吃啊？看我师傅怎么操作的啊！我们准备点这个西兰花、菜花也行，蘑菇、金针菇、虾、午餐肉，反正你想吃啥就往里加啥，好吧？来，我们先起锅烧牛。哎，给它倒点大豆油。这个虾呀，你可以用水煮，也可以用油炸，油炸的更香啊！来，把这往里倒。油温多少度？现在160度啊！你就倒就完事了。搞啥呀？快点！你帮我一脸，大哥。好了，可以了，炸一下就给捞出来啊！我跟你讲，我们今天教你做这麻辣香锅比饭店做的都好吃，别问为啥，一会儿你看了就知道了啊！加大豆油，加点豆油啊！姜蒜片，炒香，干辣椒段啊，花椒，吃的辣麻的都多点花椒、辣椒。哎，来，这是啥知道吧？这个就是我们的秘制麻辣香锅料。这麻辣香锅料，我跟你讲，能做小龙虾，能做烤鱼、干锅排骨，做羊蝎子呀，做水煮肉片啊，做毛血旺啊，这麻辣料都好使啊。再将炸好的所有食材直接倒入锅中。对，洋葱倒里，午餐肉倒里，愿意吃孜然口的再撒点孜然。你看料酒啊、酱油啥都不用放，就这么简单。做出来味道比饭店还牛。这还需要放盐不？不需要了，啥盐、酱油都不用放。红油也没放吗？咱这料里带红油的，看不见带红油的，放啥红油啊？撒香菜来。结束了？对呀、这么快就出锅了？对呀、这确实简单。确实简单，我都会炒的。光简单不行啊，南哥还得好吃啊！你一会儿尝一下我等一下得尝一下，不好吃我可要大胆开麦。哎呦我，哥们儿，你就看这麻辣香锅有没有食欲就完事儿了。用南哥的这款料做出的麻辣香锅，哪个饭店比不了？因为我们这款料里含有32味的香料。来尝一个来，好吃。好吃吧？会做了吧？回家就做给你爹妈啊，就这么做啊，这我要给我妈做，我妈还以为我这一年没上班去新东方进修了。是吧？麻辣吃大米饭是不是嘎嘎的？这是好吃。今年年夜饭就家就菜。兄弟们，南哥这款麻辣香锅料你就拍吧啊！回去做各种各样的麻辣菜系都好使，附带的几十种的麻辣菜系的教程都给你，年夜饭硬菜啊！馋死你，就不给你吃，来吃。